从化区内六辆摩托车一字排开，集体跳狗链。危险驾驶还将影片后制效果po网炫耀，有网友揶揄是在进行国庆演练吗？现场就在台中十三期从化区，这个地方根本还没开放汽机车入内行驶。影片拍摄道路在金城南路和益丰路二段路口，道路笔直宽又大条，结果被当成机车的耍帅天堂。当然是不好啊。为什么？有时候为了示范作用嘛，对吧？也是种危险驾驶啊。一般人是不能进来，那个外面那个大门锁住啊。警方表示，从化区内还没有开放，无法依道交条例开罚，但危险驾车已经触犯刑法第185条。为本分局将调阅周边 CCTV 查明影片车辆，从重依触犯刑法第185条公共危险罪及社会秩序法第71条擅入禁止出入之处所侦办。目前十三区从化区封闭区域，本局已派员检视并补强阻隔设施的完善，避免民众误入。寸土寸金的从化区沦为炫技场所，地震局表示该区域将在四月底开放通车，还没开放前将加强防堵外车入内从事非法活动。民视新闻许嘉诚、李博景台中报道。